增长还在持续，160万的元气底蕴很快便是到达了180万。不过在提升20万的元气底蕴后，虽然还在提升，不过速度已经开始了衰减。与此同时，萧炎便是再度拿出了一枚百元灵果，当即便是吞服而下，令那已经减缓的提升速度再度以爆炸式的速度增长。200万，两枚百元灵果就直接让萧炎的元气底蕴暴涨了40万。如此强悍的提升令萧炎也是感到不可思议。第三枚百元灵果萧炎直接服用，在这种地方给予提升的机会并不多，这样的时机萧炎不会错过。五星斗神后期需要具备至少240万的元气底蕴，元气底蕴突破200万后，萧炎距离五星斗神后期也只是一步之遥了。第三枚百元灵果吞服之后，萧炎的元气底蕴再度攀升，在连续吞服下三枚百元灵果后，其元气底蕴来到了220万，距离五星斗神后期只差20万的元气底蕴。虽然效用还未退散，不过速度已经减缓，想要突破到五星斗神后期还是要差上一些。三枚百元灵果都已经吞服，可还差20万就能突破到五星斗神后期，若就此罢休，萧炎心中多有不甘。只见萧炎眉头微皱，而后掌心之中光芒一闪，杀伐之灵便是悬浮在其中。萧炎眼睛微眯地看着这杀伐之灵，一团散发着光芒的红雾，好浓烈的戾气啊。看来玄妙就在其中。萧炎打量红雾，并未伸手去触碰红雾一二，因为萧炎感觉到了红雾并不简单，这雾气就和之前所见到的杀伐之气别无二致，但在杀伐之气当中却似乎另有他物。不过前提是要想办法先解决这些红雾。萧炎心神一动，掌心之中火焰便是升腾而起，沿着红雾笼罩而去，火焰当即便是把红雾给包裹。萧炎准备用火焰将其驱散，不过片刻后萧炎便是眉头一皱，这杀伐之气似乎并没有想象中那般好驱除，至少寻常的火焰强度无法驱除。萧炎手掌收回了自己的火焰，而是直接动用了不灭之火，黑色的火焰瞬息就朝着杀伐之气笼罩而去。在不灭之火的火焰威力下，原本怡然不惧的杀伐之气便是开始了颤栗。在不灭之火的持续灼烧下，这团杀伐之气也是缓缓消散，露出了杀伐之气中心所存在之物。那是一枚暗金色的元丹，此丹并非是丹药，因为这并非是药材所炼制，而是精纯无比的元气，和百元灵果有着异曲同工之妙。只不过这金丹和百元灵果不同的是，萧炎能够明显地感觉到这枚金丹之中所蕴含的元气波动比百元灵果更加的强大，强大足足数倍不止。萧炎实际上来到杀伐天后便是已经察觉到了此地的异样。在这杀伐天之中，单论元气的浓郁程度远比其他界空要浓郁许多，其原因也很简单，来此杀伐天者即是想在这杀伐天获得机缘和造化，在其中获得造化者自然不少，例如萧炎已经获得的百元灵果和这杀伐之灵，已经足以证明为何从杀伐天走出去者实力皆会大增。正是因为有如此精纯浓郁之物，这等奇物都是能够对元气底蕴直接迅速提升，因此杀伐天才会引来如此多的强者。可这羊毛始终出在羊身上，这些提升元气的造化奇物并非凭空而来，虽然获得造化者不少，但死在这杀伐天的却更多。而这些陨落的强者，其浓郁的元气即是成为了这杀伐天的沃土。
萧炎看着手掌之中的杀伐之灵，眼中也是闪过一抹金芒，旋即一抬手，便是直接吞服而入。吞服杀伐之灵的一瞬，一股浓郁到极致的元气便是从萧炎身上扩散而出，大量的元气几乎是从萧炎身上溢出，散于天地之中。尽管溢出的乃是大多数，但萧炎此刻元气底蕴则是在疯狂的增长，其增长速度相当之恐怖。顷刻间，萧炎的元气底蕴便是来到了240万，一股更为强大的气势便是从萧炎身上扩散开来。提升了20万之后，并未就此停止，元气底蕴仍在提升。250万、260万、270万，无数的元气从萧炎身上溢出。实际上，萧炎吸收到的不过只是其冰山一角，其消散的速度极快，提升虽然迅速，但给予萧炎的时间也并不多。不多时，杀伐之灵便是完全消散，诸多的元气再度消散在了这杀伐天之中。最终，萧炎的元气底蕴定格在了270万，百元灵果以及杀伐之灵两者加起来，足足给萧炎提升了100多万的元气底蕴。如此效果已经非常出乎萧炎的意料之外了。270万的元气底蕴，以萧炎双重元气海之下能够爆发出来的元气底蕴，便是翻倍达到了540万之多。也就是说，萧炎实际上能够爆发出来的元气底蕴，已经来到了六星斗神初期才能拥有的。萧炎长吐一口气，脸上便是露出了喜悦之色。不过萧炎睁开双眼后，只见雷击和武震都是站起身来，似乎神色很紧张。修炼完了吗？我们若还不走，恐怕就走不了了。雷击看着萧炎睁开双眼，便是急忙说道。萧炎一怔，便是朝着周遭看了过去，只见周围红色雾气已经涌入了这古迹宫殿当中，速度比之前在黑雾森林之中要稍微慢上一些，不过也逐渐笼罩周遭。萧炎立刻站起身来，深知这杀伐之气的厉害，仅仅只是些许不灭之火驱除也要好办上，若是真的触及，就更别说其厉害了。还在等什么？走。萧炎立刻站起身来，当即便是厉喝一声，不管雷击和武震二人，便是朝着远端掠去。雷击和武震即使对视一眼，顿了顿。你等什么？我们不是在等他吗？二人露出了一抹古怪且无奈的表情后，便是紧跟萧炎而去。三人以极快的速度冲出了这已经无人问津的古迹宫殿。